张贤荣从我的生命中离开了，无工课，无婚约，无未来大家，也无未来翁婿。我闻到一款青春的空气，我想，迄应该就是自由的气味。阿玲，你是你爸爸吼，外口捡回来的哦。你一个人伫遮创啥？我要去找我的亲生爸爸妈妈。老爸老母亲死的啦！啊，即摆代志都唔知影是安那，啊，你即摆来甲我电动啊，变动啊吧？在说啊，你还变动！我带你转来阮家食饭，顾你变动，你去阮走囝。哎，陈嘉玲。